不然的话你不给我送上也麻烦。我大土壤，快点，先救手机还是先救我？先救我吧。穿衣服，穿衣服。哎呦我的天呐，要淋死了，要淋死了。哎呀。哎，我不要了，不要了！妈，我送完回去了，下这么大，我不要了。穿个雨裤吧，不然要淋死了。穿一下吧，穿一下吧。不行不行，等一下等一下。哎呀，我不穿雨裤了，不想穿了，不想穿，算了，就送这2单，别穿了。救一下手机，幸好我刚买了个手机壳，试一下它好用吗？不对，手机防水壳，这个还能充电啊！救命救命，我要淋死了！我的头盔。还是有窟窿的，妈的！我这2单不想送了，怎么办？哎呦妈呀！我不想送了，我不想送了，我不想送了。哎呦，好爽！哦呦，我的裤子一瞬间湿了，我受不了了！哦，好55。我等一下把这个记好，刚匆匆忙忙的，哎呀，爽不爽？啊，突然间下大了，淋透了吧？都淋透了，走，你先走啊，不慌。我真的一点瘦不下去了。10公里，我挣20块钱，这么大的雨，哎呦，我看不到路了，哎呦妈呀，我的脑子都湿了，哎呦，我真服了。对，这30块钱给我挣了，我淋透了，算了，我可以淋湿，手机不可以。嘿，大家都湿透完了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哎呦，这下雨还不敢骑快，我真不敢，刹不住，真的刹不住。就这吧，30块钱送完我回去了，我整不了了。哎。喂，你好，给我开下楼下的门。喂，你好，外卖在楼下。在楼上。在楼下。在楼下，我也不知道在楼下，你稍微等我一下。你在我们哪儿都不知道。我也不知道。哪里都不知道，你让我怎么来找你？是你的吗？哦。不然的话你不给我送上也麻烦。不是，我不知道，我呼叫你没人开。哦，好，我不知道，没来过，给我淋得像一坨屎一样。哎，就这下雨，我真的不敢骑快。这人他都压根联系不上，这咋办啊？我天哪！你好，这快递什么的，是不是都放在楼下？等一下，等他上报一下，我再点。服了，这人不懂为什么都不接电话是干嘛？这有监控吧？他不会搞我吧？不对啊，我得要码啊，我没码好像也不行。喂，你好，这个快递给你放在1楼大厅茶几上了，那个码是什么？7159。我看一下哦，7159。你这个放在那个1楼大厅哪里啊？架子上吗？不是1楼大厅，就你出来的这个茶几上，黑色茶几就在大厅这里。哎呀妈，幸好他接电话，他要不接电话，我要崩溃的我。OK 啦，回家也不下雨了，手机套摘掉，手感。今天这个手机套比较给力啊，我觉得真的还蛮好用的，幸好没有踩雷。妈踩雷了我就要气死掉了我。OK， 到我的箱子里，我快冻死了，我浑身上下都已经湿透了，你看我这裤子都是吧在腿上的，太他喵的凉了。